着创造世界级的地方名产，曾在外地打拼的三星农家子弟黄志雄，带着雄心壮志返乡，在与父母亲、妻子和家人的同心协力下，创造了体验上酱葱仔饼的休闲产业 DIY 游程。这是雪穗十年来地方蜕变的缩影。待会会教各位怎么拔葱，嘿，教各位怎么拔葱。那我们过来了，嘿，我们进入我们的葱田了，我们来进入我们的葱田了。这位被称为三星葱达人的解说员带领着游客走在农路上，下了田马上就体验起踩在菜席里亲近土地的芬芳。大朋友小朋友拔起手中的青葱，对土地更有感，对这个带动地方产业大跃进的作物有了更多的认识。好，我们这边有个谚语啦，哈，查某头班枪会嫁好翁啦，哈，所以哈，你要拔漂亮一点的哈，以后会嫁到好老公哦，嘿。从田间拔好了的青葱，在洗葱池简单的洗涤，看见葱白、葱段白绿相间的新鲜程度，是游客最大的成就。啊，那我们的葱白跟南部比起来就是有差，好、哦、有差哈、哦。南部的葱白大概真的就只有这么短而已哈、哦，那我们的葱白可能就是这么长。那主要就是哈、哦，我们这边的地形的关系，地形的关系哈、哦，我们这边哈、哦、属于较黏地啦，较黏地。带领在地青年一起打拼，是这位不到四十岁、学财经以及资讯管理的黄志雄这十年来所进行的蜕变工作。他要让故乡种菜的工作有翻转的机会，回到宜兰三星乡下，开始推动农业观光。我们有葱田，然后有加工厂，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些现有的设备去做一些给客人的一个体验。让他能够亲自体验到，哎，我葱饼是怎么从源头到最后，可以整个全程让他们看到这样子。还在学校当行政人员的黄志雄太太，则是利用时间协助导览和体验活动，同样对乡下的休闲产业有着浓厚的兴趣和信心。主修休闲产业的年轻老板娘，像老师一样，把带团的工作做得很专业。我建议请大家一次甩三下，你试试看你的手感哈。来，预备，开始，拿起来，一二三，好，你觉得不够长，再拿起来，一二三，好，来试看看哦，它利用它的那个延展性哦。自己很喜欢吃葱啊，然后吃做葱油饼的时候，就会觉得好像是就是菜市场那种做法，就是感觉是很简单。可是自己在做的时候才发现，哎，那个就是在手里的手感还蛮不错的，很有趣。很有趣啊，这第一次会这样做啊，而本身就喜欢吃这种葱啊，对啊，所以来这边觉得很好玩啊。雪穗通车满十年，十年来很多人关切的是交通和农舍的议题，但却也改变了宜兰在地青年工作的形态。像是黄志雄这样和几位农家子弟，用年轻人的思维创造自己想走的路，把著名的三星葱用更正确的语言和做法，让在地的创意与能量给更多人看见、摸到、品尝到。